Hello， 台北电影节，祝你们十八岁成年快乐！又再度创下历年新高，一共有302部的报名作品。在演奏的时候，我毕竟是借由一个器具，然后借由一个器具来说话，但是当演戏的时候，那种赤裸是很容易受伤的。That is movies. He never speaks very much. I don't think he likes to talk. You know, even as a real person, he's very few words. He's a very quiet person. Besides, you don't see a movie, 1.5 hours of a movie. You see three months of your life. 那我们的最终目的不是为了竞赛，而是为了让世界看到各位。剧本来拍一个爱情片，我就用他的剧本来拍一个功夫片，其实是同一个剧本。哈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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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对人际关系的影响量有什么看法？人和人之间的距离。就我们常常用电影来体验跟想象不一样的人生，就好像做了一个非常美妙的梦一样，是希望让自己的努力跟一点点点小小的温暖可以让这个世界越来越美好。毕竟现在我觉得这个世界就是有一点浮躁不安。这个台北电影节其实已经18年，就是18年来这一直鼓励着电影人做梦。片上尤其这几年，我觉得慢慢的有越来越多好的作品可以兼具商业，兼具艺术的价值。关于移工的权益，我们还有很多可以做的，那希望大家关怀我们身边的外地的朋友。台湾有那么多的民主前辈奉献他们的生命，付出他们的青春，让我们今天在台湾自由可以跟呼吸一样的自然。谢谢纪录工会对这些从业人员的保护跟保障。我希望这个荣耀能够跟这个
中山堂里面所有的贵宾你们一起分享。谢谢你们给我这个机会，让我可以做到更好，也希望你们可以再多给我一些机会，我可以让自己还有更多的可能性。好，谢谢你们。感谢我生命中最重要的三个人，一直演导演，一直演导演，还是一直演导演。谢谢你带我冒险，谢谢。支持原住民任何形式的创作，我们真的是，对，我们是非常的有潜力。我是只要我长大出品梁宏志，我会继续支持陈洁敖，让他一直拍下去。